泡茶真的有禅的哈？有，因为在泡的过程之中，你第一个哈，以茶的这个角度来看呢哈，什么茶用什么方法泡，啊，就跟我们什么菜用什么方法去煮。可是我是说，看他泡茶真的有禅。因为这是他的心呐，所以我才说要来这边喝茶，要不然来这边干嘛？讲了这句话，他就心就动起来了，不好意思。启动吗？启动，哎，开始泡茶的机制。所以严格上讲起来哈，真的这泡茶的算是专业人才了哈。能够跟美军一样有这个诚心的人很少，很难找得到了。是能不能访问一下他？我不想访问，我不是专业记者，我不会问，专业记者才会设定怎么问呢、啊，而且那个问就是套招，我不会。因为我们都喝过他的茶，但是都没有听过他怎么泡茶。他就跟那个达摩祖师一样啊，他只是动作让你们看，他并不是说。所以刚刚我们有接受到啊，我们在说他。对，没错。很好的时候，他那个心很温暖，很温暖，加花意。你在看他的泡茶的过程之中，这是专业哈、啊。茶水的温度要让它降温，所以它就到了两个地方。生我者父母，知我者师父。大家，因为我太喜欢这些泡茶啦、煮餐啦，但是这是一个人不能做那么多工作。是吗？这个就是一个维系度的一个。对。我们说。四位椅里面。没有错，四位椅的行住坐卧，这是行的一个过程，因为它的动作是就是行，而且我们说什么茶最好喝，行里加最甜哈，甘甜味的。人家讲甘甜味的，讲甘甜是茶啊，味的是人。啊，人是在哪里的？心水，啊，人就水啊。啊，那是人水，心骨水哦，哇，迄就无简单啦。啊，咱即马咧泡的，都是咱的福报。人水，心骨水，啊，茶骨甜，啊，水嘛甜。哈哈哈！你今天血压两千块。所以讲甘甜味的。师傅是在场喝茶。拍摄广告，好哩安尼，行出出去，中昼食好食啊！请喝茶，谢谢。不过真的是不一样，没有以前都没注意看。真的是。所以有时候我们在喝茶的时候都不说话，就是看泡茶的人了、啊。原因就在这里，要体会一下那个心的清净了、啊，平静。我们说平静是不简单的、啊，清净那更难了、啊。那美军这里就有了、如果我们不知道他是老板还有话说，那知道他是老板还会泡茶给我们喝的不简单。是他这个里面这个保润的这个问题。比如说他泡茶的时候呈现的这个现象是这样的。啊、如果说、要把它保润到这个四位椅当中，的确是这样，你像以目前的状况来讲哈，美军它是行了、我们是坐，所以行也是入禅定啊，坐也是入禅定，那个坐如钟，不一定是坐的跟钟一样了，那个钟是稳定，啊。所以如果那个钟周不稳定的话呢，敲出来的声音就不圆满了。师傅请喝茶。好，谢谢。